上8点，楼下的沉默是金突然在业主群里艾特我901的死贱货，这个点了你他妈还不睡觉，在冲什么马桶？现在开始不准发出一点声音，不然影响我儿子高考，我弄死你！我吓死了，想着别人高考焦虑很正常，立马带着全家人出去住酒店。可10几天后，他却在半夜一把火烧了我全家。我苦苦哀求他放过我年迈的父母和幼小的女儿，他却笑得狰狞，都是你们害死我儿子，都他妈给我去死！可直到被活活烧死，我都不明白，我什么都没做，怎么就害死了他儿子？在睁眼，我看着他发在群里的消息，直接发了飙：你儿子都他妈死3年了，还考什么考？群里鸦雀无声，没有一个人说话。几秒钟后，沉默是金开始了60秒语音轰炸：你他妈的贱货乱说什么？我儿子明天就高考，你居然说他死了3年！大家都看到了，这个死贱人这么恶毒的诅咒我儿子，要是我儿子考不好，我一定砍死他！眼看他越来越暴躁，物业不得不出来灭火，都是楼上楼下的邻居，大家和谐相处，和谐相处哈，和谐个屁！你没听到吗？他刚才居然咒我儿子死亡，我不会放过他，等我儿子高考完了，我一定弄死他！物业很无奈，只能私发消息劝我，孩子高考，妈妈紧张焦虑很正常，作为邻居多担待一点，过了这几天就好了。这个时候你就算再委屈，也不能说人家孩子死了啊，有点过分了。我看着物业的消息，心里不是滋味。沉默是金的儿子早在3年前就死了，他哪里来的儿子高考？而且要不是上一世他活生生烧死我全家，我也不会这么生气，直接在群里说这些。可是看样子业主群里的其他人和物业都不知道情况，当然上一世的我自己也不知道。我正准备告诉物业这个消息，沉默是金又在群里骂我了：你他妈的没长耳朵吧？还在冲马桶？你住在马桶上啊？吵死了！你让我儿子怎么静下心来学习？寒窗苦读10几年，最后一哆嗦了。要是因为你害他考不上清华北大，你担得起这个责任吗？他一定是幻听了。这个时候我家谁都没有用马桶，哪里来的声音？甚至他第一次艾特我的时候也没有人用。我正想回他时，其他业主有人说话了：901，你就注意一点嘛，就这几天，孩子高考是大事，真的不能影响的。是啊，你也不要怪人家敏感，关系到一辈子的事情，谁不敏感啊？你这样说人家孩子我都看不过去了。对，你孩子将来也会高考的，何必这么恶毒？我现在就住在酒店呢，我绝对自觉不会影响楼下辛苦的孩子。可我上辈子就是在这个时间立马收拾东西，带着全家人去了酒店，后面连续3天我连家门都没踏进过。谁想到10几天后，他还是一把火烧了我全家。想起他狰狞的脸，想起我的苦苦哀求，想起爸妈和女儿痛苦的在我面前慢慢变成灰烬，我一肚子火，管他3721，直接在群里说，大家不要听他胡说，他儿子真的早就不在了。沉默是金这下是彻底疯了，他一边在群里骂我，一边上楼砸我的门，死贱人，你给我出来！为什么咒我儿子？你他妈的为什么？我儿子现在好好的在楼下复习，你非要说他已经死了，你到底安的什么心？群里其他业主也在指责我，你这人就不厚道啊！就算他过分了一点，你也不能2次3番诅咒人家儿子啊！就是作为一个初中生妈妈，我真的看不下去，太不是人了，将心比心，能不能不要这么恶毒？沉默是金还在用力砸门，出来，贱人，你给我出来！为什么诅咒我儿子？你今天不给我儿子跪下道歉，我绝对弄死你全家，信不信？看着他跟上一世一样疯魔的样子，我立马让爸妈把女儿带到房间，然后一盆冷水直接从他头上浇了下去。你儿子在哪里？你带我去看他。我要是看到他，我就给他道歉，跪下道歉都可以。要是看不到你，就给我跪下道歉。他被我一盆冷水浇得睁不开眼睛，胡乱在脸上抹了一把，然后一巴掌要给我甩过来，可我先一步抓住了他的手。想起上一世全家的惨死，我心里的愤怒冲破了天灵盖。不管3721，抓着他的头发一巴掌一巴掌甩了上去，打来打，看谁打得过谁。我也不知道打了多少个巴掌，直到物业赶了过来把我们拉开。沉默是金倒在地上大哭，不是人，你太不是人了，我要报警，我要让你去坐牢。他披头散发，鼻青脸肿，可我还是没有出够气。比起我全家的惨死，这几个巴掌算什么？只是我还没有来得及再动手，物业和气愤的邻居就粗鲁地把我拉开。你这人怎么这么不听劝？都说了高考就3天3天，你忍一忍就行了，为什么非要这个时候打人？对啊，801你别怕，我帮你报警。这种人就应该让他牢底坐穿。看到这么多人支持他，沉默是金底气更足了。他拢了拢头发，用最大的力气一巴掌给我甩来，听到没有？死贱人！所有人都不支持你，所有人都站在我正义的一边，你自私自利又恶毒，你就该被人人喊打。我要还手，可是邻居和物业死死挡住我。物业一直说算了，都不容易。沉默是金一直要我给他跪下道歉，邻居们也纷纷指责我做人不地道。还有一个大姐朝我吐口水，垃圾！我女儿也是明天高考，你真是一点都不理解我们这些家长的心情，赶紧给人家道歉，然后安静下来。高考的孩子谁能给你这么耗着？我可以道歉，我一直就说了可以道歉，但我只能给他儿子道歉。我反复说，只要他儿子还在，我马上跪下磕头。我也立马搬出去住酒店，但是没看到他儿子之前，我是坚决不会道歉的。沉默是金冷笑，好啊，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我现在就让你给我儿子下跪。他扯着我的胳膊就往楼梯下走，我心里清楚明白他儿子早在3年前就没了，可是他现在笃定的样子又让我心里泛起嘀咕。邻居们都跟在我们身后，沉默是金飞快打开房门，来，我儿子就在房间里，你马上去给他跪下磕头。我左右看了看他的房子，让我意外的是，这里到处都是他儿子生活过的痕迹，门口放着好几双男生的鞋，阳台上挂了好几套洗过的男生衣服，茶几上的高考志愿书，电视柜上的高考倒计时，还有高高挂起的粽子和阳台上开得正好的向日葵，所有东西都在提醒我，他家真的有儿子在高考。难道我死去的记忆错了？不可能啊！他继续用力扯着我，把我推到书房，我儿子就在里面复习，他每天都被你们吵得焦虑烦躁，你现在马上进去给他道歉。可是下一秒，我看到打开的电脑上面正在播放视频讲题，我看到书桌上堆满了高考复习资料和各种卷子，我还看到一杯喝了一半的咖啡，但就是没有看到沉默是金的儿子。书房里一个人影都没有。沉默是金大惊失色，他立马又去了卧室，再打开卫生间的门，可是到处都没有人在。他突然看着我大吼，是你，都是你太吵了，你吵得他根本无心学习，你吵得他心烦气躁，他肯定出去了，我要去找他，明天就要考试了，千万不能出什么差错，一定不能。他一边说一边往门外走，走到一半才突然想起我，跟我一起去找我儿子。今天要出了任何问题，我都不会放过你。我心里明明知道他儿子早就不在了，可是看到这么多学习资料，我还是怀疑是我记错了，我甚至希望是记错了。一个孩子活着总是比什么都好。邻居和物业主动帮忙找人，他们在小区里面到处喊陈子聪，陈子聪，你在哪里？到处都找不到。物业问沉默是金，你儿子有没有手机？给他打电话看看。听到手机，他反应非常大，你在开玩笑吗？他一个高考学生怎么能给手机？那不是害他吗？
你想让他上大专吗？物业又问，那他爷爷奶奶外公外婆家在哪里啊？会不会去了亲戚家里？孩子爸爸呢？问过没有？沉默是金，反应更大了，他抱着脑袋大喊，没有，他没有亲戚，没有爷爷奶奶，更加没有爸爸，他只有我一个妈妈，只有我一个。他的反应让邻居和物业都很意外，可是我却隐隐猜到了什么。我告诉物业，他儿子不在小区，你们找不到的，你知道他在哪里？你赶紧说啊，人家明天就高考了，急死个人。我还是那句话，他儿子3年前就死了。沉默是金听到了，他又试图朝我冲来。你这个贱人怎么能这么恶毒啊！我儿子刚刚都还在家里复习，还在找我买咖啡，你怎么能3番2次诅咒他？邻居们也义愤填膺，甚至那个也有高考孩子的大姐也忍不住打我一个巴掌。你当我们是瞎子吗？人家孩子刚才还在复习刷题，你非要说人家孩子不在了，过分，太过分了！就是你几次3番这么说人家，没打死你都算你幸运。邻居们一人一口唾沫，恨不得淹死我。可是无论他们怎么骂我怎么找，始终没有发现陈子聪的身影。直到有人说查监控，楼道里的、小区里的监控都查一遍，只要他出去了就一定查得到。沉默是金也用力点头，对，赶紧查监控，必须马上找到他，要不然影响明天高考。我儿子从小到大的成绩都很好，千万不能耽误他。物业刚准备回办公室，803却站出来说，先看我家的，我门口的摄像头对着楼道，要是他出门一定看得到。他迅速打开手机，可是让所有人都想不到的是，他翻了一整天的视频，甚至往前翻了好几天都看不到陈子聪的身影，一次都没有见到过。他没有出去，也没有回来。所有人倒吸一口冷气，然后都把怀疑的目光看向我，因为是我说陈子聪3年前就不在了。沉默是金死死拉着我的衣服，找不到儿子，他快要崩溃了。我儿子在哪里？你快点告诉我儿子在哪里。今天一整晚你都在说一些奇奇怪怪的话，你肯定知道他在哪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凭着死去的记忆，我只知道他儿子3年前就跳楼身亡，可是为什么我不知道？他葬在哪里我也不知道。但是没有人相信我，物业和邻居都看着我。801说的没错，你今晚一直说他儿子早就不在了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知道什么吗？对啊，急死个人了，都什么时候了？你们就不要打什么哑谜了，知道什么赶紧说出来吧。所有人都死死盯着我，我不得不重复大声地说，我只知道他儿子3年前中考后就跳楼自杀了，其他的你去死。沉默是金听到我这句话突然大吼，你为什么要这样说我儿子？我儿子中考考了全区第8名，他怎么可能跳楼？邻居们都发出赞叹，天啦，全区第8，多好的成绩啊！这要是我女儿，我得把她供起来，可不嘛？我儿子要是考这样，我马上回老家放鞭炮。沉默是金很是不屑，这点成绩算什么？他当年一直都是全区第1的，中考不知道怎么发挥失常，所以我告诉你们，我儿子高考绝对是状元的苗子，清华北大不在话下。我不想和他多说，我问他，你儿子现在在哪个高中？一中，火箭班。他回答得很快，并且很骄傲。邻居们又发出惊呼，一中还是火箭班啊？那真的是学霸了。当然，全区第8不去火箭班，难道去普通班啊？老师都得把他供起来吧。可是我不信，我立马打电话去学校，我告诉学校火箭班的孩子不见了，看看有没有在教室。几分钟后，学校告诉我，我们火箭班没有教陈子聪的孩子。手机开着免提，我继续问，那其他班呢？又一会儿后，对方回答，我们高3都没有教陈子聪的。沉默是金抢过我的电话大喊，你放屁！我儿子在你们这里上了3年学，你怎么能乱说？无论他怎么喊怎么问，对方都只有一个回答，没有。他气疯了，一把砸我的手机，怎么可能？我儿子3年高中次次班级第1，他怎么可能连我儿子都不认识？我要去找他们，马上去！他刚要走，物业抓住他，这些都是小事，找孩子要紧。你好好想一想，他有没有什么同学和好朋友？沉默是金想了好一会儿，突然好像想到什么。我想起来了，有一个贱人女同学，天天缠着他，还让他讲题。我骂过他好几次，他还是不收敛。因为这个贱人，我儿子第1次跟我顶嘴，也因为他儿子中考才考了第8。我去找，肯定在他那里。他转身就走，物业和一些好心邻居立马跟了上去。只有803一直拿着他的手机，疑惑不解。不对啊，不可能1个星期都没拍到孩子进出啊，他又不是隐形人，他要上学要放学，怎么拍不到呢？奇怪了。好一会儿之后，他好像有点害怕了。说起来，我搬来这里2年了，好像一次都没有见到过他儿子。所有人的心都在沉默是金和他儿子身上，没有人关注803，只有我相信他。我告诉他，不是你没拍到，也不是他隐形，真的是他儿子就没在这里住过。沉默是金带着一群人气势汹汹的到了那个女生的家。女生妈妈开门看到沉默是金的时候，脸都吓白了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沉默是金二话不说，一巴掌给对方甩了上去。老奸货，你的小奸货呢？把他给我叫出来！我儿子是不是在你们这里？是不是又在给他讲题？真是不知廉耻不要脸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不知道吗？一次一次纠缠我儿子，我他妈真是忍不住了。那个妈妈看起来也是忍了好久好久，被沉默是金打了一个巴掌后，她迅速还了手。你他妈有完没完？3年了，都3年了，你还来找我女儿麻烦？当年的事情老师早就给你解释清楚了，你还不依不饶，你简直是个神经病！为什么没有人把你关进医院？为什么还要出来祸害人？两人很快打得难舍难分，跟着沉默是金一起来的邻居们立马帮沉默是金解释，他儿子明天高考，现在找不到人了，所以有一点着急很正常。麻烦问下他儿子在你们这里吗？和你女儿在一起吗？怎么可能在我这里？他儿子在我们全家人眼里就瘟神，我们根本不想靠近他好吗？他儿子高考，我女儿明天也高考，我们恨不得从来没见过他儿子。众人不解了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他说当年是你女儿天天缠着他儿子讲题的。呸！女生妈妈气愤地吐了一口口水，她胡说八道。当年我女儿只是倒霉，跟他儿子是同桌，偶尔讲了几句话就被他缠上了。他非说我女儿勾引他儿子，说我女儿不老实，说他是贱人。我女儿那时才14岁啊，天天被他这么骂，差点都抑郁了。我们连夜给我女儿转学，宁愿花高价去外面上私立，都没有再跟他儿子接触。你们说他儿子现在怎么可能在我这里？众人面面相觑，谁都没有想到真相原来是这个样子。只有沉默是金还在狡辩，他就是贱货，所有靠近我儿子的女人都是贱货。啪！女生妈妈又一巴掌给他扇了上去。到底谁贱？整个班上50个孩子，没有一个敢挨着你儿子坐。女生你就骂人家贱勾引你儿子，男生你就骂人家蠢拖累你儿子。最后你看看谁敢靠近你儿子？你不知悔改还继续发疯。我当年就想打死你，没想到3年后你居然还敢送上门来。一场闹剧在沉默是金鼻青脸肿之后结束，他依然没有找到儿子，但是物业和邻居们也开始怀疑了。王经理又问沉默是金，报警可以吧？这个时候了，找到孩子要紧。沉默是金一声不吭，他跑，飞快的跑，不停的跑，最后停在了另外一套房子前。他又开始疯狂砸门，哐哐哐响。陈大伟，你开门，你马上给我开门！开门的也是一位女士，她看到沉默是金也是大惊失色，大伟，你快点出来！很快，陈大伟擦着头发出来，看
看到陈默世金，他身体都明显颤抖了一下。你来做什么？陈默世金眼神冷得像刀。你说我来做什么？儿子呢？他是不是跑到你这里来了？陈大伟，他明天就要高考了，你真的一点都不关心吗？这时候你还不让他回去，还藏着他。陈大伟眼神说不出的复杂，好半天他才点燃一根烟，用力抽了几口。刘丽，你又在发什么疯？儿子我发疯。陈默世金一点就炸，我在发疯吗？儿子是不是明天高考？你这个当爸爸的，就算出轨，就算和我离婚，我问你，陈子聪是不是你儿子？他是不是你的亲儿子？你真的一点都不关心他吗？陈大伟刚张嘴想要反驳，陈默世金立马打断他的话：3年前中考你不管，哦，不对，是这10几年的学习你都没有管过。孩子从小到大，不管吃喝拉撒还是学习，全都是我管。你呢？除了出轨你还会什么？陈默世金依然没有让陈大伟说一句话，这些都算了，我现在也不想和你计较以前的事情。明天高考了，这是孩子一辈子的大事，绝对不能耽误。你叫他出来跟我回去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再纠缠你，我也不会再管你的小3小4。你只要把儿子还给我。物业和邻居们也纷纷劝陈大伟，是啊，孩子高考要紧，这个时候了，就算你们夫妻有再大的仇恨也放到一边，千万不能耽误孩子的考试。对，孩子妈妈都急死了，别跟他计较了，一个女人带大孩子这么多年不容易，你现在也有了新家庭，放过孩子妈吧。陈大伟一直看着陈默世金，你到底跟他们胡说八道什么了？孩子他早就没了，你现在到底在干什么？犹如一颗炸弹抛入空中，人群突然吵了起来，他们争先恐后的问陈大伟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怎么说你孩子没了呢？我们刚刚在家里还看到他的生活痕迹，他还在刷题，还在喝咖啡提神。就是啊，你这人怎么当爸爸的？就算离婚了，也不能这么诅咒自己的儿子啊！陈默世金更加气愤了，陈大伟，你太过分了！你出轨你离婚你不管孩子我都可以忍受，我甚至都可以当做这些都没发生过，但是你为什么要诅咒我儿子？他也是你的儿子啊！你真的一点都不爱他吗？他每天每夜的努力，他次次考第一，他就是想吸引你的注意，想告诉你他很优秀，他就是为了让你多看看他。可是你眼里从来没有他，现在还这么说他，你去死！陈大伟，你去死！他疯了一样伸手朝陈大伟打去，可是被陈大伟先一步抓住了手腕，他紧紧捏着他的手，刘丽，你清醒一点，你到底在发什么疯？3年前就是你自己亲自逼死了儿子，现在你还来我这里发疯，你从来都不承认你所谓的爱让儿子窒息，你不承认你所谓的爱让他从30楼一跃而下，你只会把一切责任都推到别人头上，你只会指责，你只会谩骂，你只会疯狂地控制，歇斯底里的占有。你说你爱他，这是真的爱吗？刘丽，如果你真那么爱他，他不会决绝地跳楼；如果你真的爱他，他也不会变成一桶骨灰。陈大伟滋滋气血，说到最后眼泪长流。陈默世金疯了一样大喊：放屁！你放屁！我儿子好好的在家，我每天送他上学接他放学，我每天给他做各种各样好吃的饭菜，我昨天还给他买了新衣服，考试的时候穿，他也信心满满。他说这次绝对不会犯中考时候的错误，他绝对要让我扬眉吐